今天报告的是一个，针对一个排除反应比较厉害的个案。那在过程当中，当他有这些排除反应的过程当中，如何去减缓他的肌肤的不适感？那她是一个28岁的女性，一开始主要的问题，她来的时候是针对脸部，有时候会出现有一些红块，然后甚至会痒。那大概有3到4年的时间都没有好转。她自己是描述，她是从20岁的时候开始使用某家的保养品，将近有4年的时间。那开始就是到24岁，她直到换了保养品之后呢，红痒的情况就越来越明显。那直到26岁，他开始有去看医师，然后被诊断就是说为有湿疹这样子。对，所以陆陆续续就开始擦一些类固醇的药物，将近有2年。那针对病史的部分，过去是曾经有气喘的病史，那身体偶尔也会起一些小疹子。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是他的胸口，最原始的肌肤。我们可以看得到的是，他表皮有比较明显的皮沟，跟比较细的皮纹，还有三角形凸起来的皮丘。正常的肌肤是需要有这3个结构的，只是说它还是稍微有略干一点点。那真皮的部分的话呢，你可以看到它是呈现是，半透明，然后微微看到微细血管，对。所以其实他的胸口原始的皮肤，他天生的肤质是算还 OK 的。那这是他脸部最原始的肌肤状况，我们可以看得到的是他的眼周，他眼周的地方，我们说正常来讲是有格子状的纹路，可是你可以看到的是他现在的角质堆积其实还蛮厉害的，几乎看不到什么格子状的纹路。那甚至两颊的表皮也很明显，可以看得到很多的血管阻塞的颗粒。那纹路有，但是都不是比较漂亮，都是属于干燥的纹路。角质代谢都是已经比较属于代谢异常的现象了。那真皮的地方的话，眼周的部分其实还是看得到一些毛，但是呈现底下我们应该要呈现是半透明，它有一些白云雾状的一些化学成分的沉积。两颊的真皮就很明显的血管都整个都是塞住的，那毛的部分几乎也都是被塞死的。那我们看一下他一开始来的时候，大概是在2009年5月的时候，我们初期是给他比较简单的保养方式，治疗的方式。我们给他的是高效保湿的精华乳，它是有一点点的表皮的生长因子去帮助他的表皮做代谢。那平衡滋养霜主要是针对他的红痒的问题以及 PGA 保湿的部分。改善的情况的话呢，它是偶尔会出现一些局部的瘙痒，然后还有冒一些小粉刺、痘痘的情况。那直到6月，我们希望它的速度可以再稍微快一点，所以呢，我们有帮它添加活肤系列的精油，请它在居家做，每天去做按摩的动作。那加了之后呢，大概在7、8月天气真热的时候呢，其实它开始持续的冒一些大量的一些痘痘、粉刺，那我们就把他家里的精油改成针对痘痘系列的净化系列的精油，然后并添加一些净化的精华霜以及精华露，还有痘痘霜，都是针对粉刺、痘痘去做缓解的。直到9月份的时候呢，我们再加了 EGF。让他的表皮可以再更动得更快一点。那这样持续的治疗将近，到去年的3月，额头的地方开始出现一个凸起的红块。对，那那凸起的红块呢，也是后来就是蔓延到全脸，整个排除反应都出来的最原始的那一个地方。居家当他出现3月18号，当他出现一些排除反应比较剧烈的时候呢，我们就是将它，手边的所有的活性成分全部都暂停，那就以修明系列的精华露还有平衡霜为主。这是他一开始来的5月份的时候到8月份，都是采用简单的治疗的方式。那你可以看到的是，他的表皮其实已经明显角质代谢比较
缓和一些了，已经比较好一些了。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它的纹路已经慢慢比较出来了。那真皮层的部分的话呢，其实云雾还是有，但是就没有像之前5月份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整个底下的肤色是呈现是暗黄色的，8月份的时候已经比较透亮一点了。那这是两家的部分，两家的地方的主晒颗粒也是已经有比较改善一些了。很明显的是真皮层的地方，原先毛孔都被一些颗粒给塞死了，现在的毛发汗毛已经有比较新生出来一些了，线管有比较畅通了。对，但因为这个时候呢，也是它正在冒粉刺痘痘的阶段，所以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它的毛孔。像这两个，就是它毛孔里面的线管阻塞颗粒将要出来，所以整个毛孔的开口被撑大。目前的话，就是有处于一个有毛孔粗大的一个过渡时期。所以等到它下面的这些颗粒，当它再代谢出来以后呢，毛孔又会慢慢的缩小。然后这是总和，它就是7、8月的时候开始长痘痘，所以9月份开始加。EGF 直到3月份开始出现一些排除反应，那接下来的话就是主要针对它排除反应那个区块去如何去做缓解。这是最原始的一开始额头的凸起的红块处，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当时底下整个皮肤的表皮层是呈现有点好像黑金色的感觉，然后整个表面出现很多疙瘩状的角质堆积以及化学成分堆积的情况，包括它的真皮层整个是呈现是暗灰色的，对，整个有点暗黄色的感觉。那你可以看得到是很明显有一些小黑颗粒都开始往上冒出来了，那当时也是整个比较偏干，所以还是有一些脱皮的情况。然后这是3月11号的时候。那到了3月28号这样子，平均大概2个礼拜左右，我们可以看得到是它下面的化学性的物质整个都代谢出来，表皮目测看起来就是凸起物比较没有了，可是呢，它整个是有在流黄水、组织液的情形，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的是它的表皮，很多银白色的这种亮白色的化学物质整个都代谢到表面了。然后这个的话呢，是它有黄水的那个水包，所以如果当这个调掉的话，里面其实都是就是直接就是水黄水这样子流出来。对，那因为黄水这部分的话，其实它是比较偏酸性的，所以如果它在我们的皮肤脸上停留久了，其实是刺激性还蛮大的，有时候可能会造成一些细小的伤口，所以在这个时候，肌肤它其实皮肤，客人来讲的话呢，他是会感觉有一些刺痛的感觉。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真皮，真皮我们刚刚提到的是原先整个是暗黄色的，那当它这些垃圾整个涌出来以后，它下面的暗黄色的情况其实就比较没有那么厉害了。但是相对来讲，垃圾一旦上来的时候，有这种一颗一颗的黑色一颗一颗的这些阻塞的东西，其实只能就越来越明显了。包括它底下的那些，化学性的物质，云白色的那些，像这种白色一坨一坨的这些化学性的物质，整个都带上来了。然后它就是11号到28号，大概2个礼拜。28号那天是最严重的时候，所以呢，在这个时候呢，它蔓延到全脸，包括它的眼皮，其实也有出现肿胀的情况。那以触摸来讲的话，它表面是呈现是有点像硬壳的状态，然后还有一些硫磺水的化学性的一些组织液。然后这是它的一倍的图，我们可以看到28号那一天，它整个脸，包括脖子。这边也是有一点点起红疹的现象，然后29号的时候呢，这过程我们就是一直帮他不断的做湿敷的动作，那
经过28到31号将近4天的时间，我们可以看得到的是，以湿敷的方式将它表面的那些大量排出来的化学成分吸附掉，那些物质不要让它停留在脸上，持续的去做刺激的动作。其实那些红的情况，还有硬壳的情况都有比较缓解。那这是它的额头，从28号那天长得是崩亮的，然后有一点肿胀的情况。到31号、29、30、31号这一天，整个肤色就比较正常了。那我们刚刚提到的是说，当它有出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呢，皮肤红肿、流黄水，然后硬壳，那个人他会觉得感觉它是红，他会觉得就是会有胀的，然后刺痛感。对，那我们的做法就是请他将家里的活性成分全部都先暂停，那大量的使用平衡霜、修复眼霜后擦，让它表皮可以呈现是柔软的状态，不要让它呈现就是出壳的情况。那针对红以及垃圾代谢的部分，我们就是搭配平衡霜、修复眼霜后擦，搭配生理食盐水或者是蒸馏水去做不断的湿敷的动作，直到它的热气比较退，然后红比较退。那次数的部分的话，是一天多次，越多次越好。平均一般来讲的话，可能一小时可能就会需要做到一次。所以呢，如果当客人他是来这边到诊做湿敷的话，我们可以看他的情况，必要时候可以搭配精油的，就是修眉系列精油的淋巴去做按摩，帮助他的血液循环。那针对红肿的部分的话，其实有消肿的作用，对，还有软化它表面的那一层硬壳。对，那如果说硬壳的肤温在你还没有做精油按摩前，它的肤温是属于比较高的话，一定要先降温，降完温之后再来做按摩，避免说如果你的温度是比较高的，再直接做淋巴的去做按摩的话，其实做完它反而会可能会更红，然后会更的更不舒服。对，所以记得就是按摩前一定要先让它温度先降下来。然后湿敷的部分，我们一般是会建议采无菌的纱布，那不断的去做更换。对，所以像肤温如果上升，在湿敷那个纱布的过程，它纱布会贴上脸上。那如果当肤温一旦上升的时候，就要换新的一片了，不建议重复使用，避免说它会有交互感染的情况。然后纱布的湿度呢，是以不滴水原则。所以呢，我们就是尽量不要让水滴下，因为其实那个水都包含有一些化学性的物质。对，那如果它滴到哪，就有可能范围会扩大到哪边。那一般呢，包括我们在帮他做治疗的护理人员也建议会戴手，就是建议戴手套。对，因为其实那些水如果触碰多了，还是有可能会有红痒，然后起疹，甚至脱皮的可能性。对，然后呢？在这个部分的话，治疗，我们正常来说呢，我们说敷面膜可以帮我们把表面的垃圾给清走，对。但是其实相对来讲的话，敷大敷脸的面膜，它也有可能会扰动到真皮，将垃圾往外带。所以呢，在以一个红肿的客人来讲的话，以这个时候的治疗，我们会先清表面的垃圾为主，以湿敷为主。那主要是要避免说，下面的垃圾一直不断的涌出，那客人他皮肤他其实自己会受不了，所以我们还是让皮肤呢可以稍微缓和一下，让它不要一下子垃圾代谢出来太多。然后我们提到的是一不断的湿敷，湿敷其实会帮助它硬壳软化脱落。对，当那层硬壳一旦脱落之后，其实个案接下来伴随的感觉是会非常非常的痒，甚至还会影响到睡眠，就是晚上的时候可能会痒到睡不着。那如果个案真的有这样的需求的时候呢，可以跟医师就是一起搭配，就是是否要就是开一些口服药，比如说抗组织药之类的，开一些口服药，对。那他晚上的时候可以稍微比较好睡一点。
然后刚刚提到硬壳，如果一旦脱落，它会非常的红痒。那其实在这段期间，它会是一个过渡时期，因为那层壳原先它可能在皮肤表面，它有一稍微的一个保护的作用。但是呢，当那一层壳脱落之后呢，它所呈现出来的那一层皮是新生出来，它是一个嫩皮，对，而且有时候可能会比较崩的情况，那这个时候那可能擦平衡或者是敷入，它甚至只要它一擦平衡或一敷入，它都会觉得会更不舒服，可能会甚至会红会痒，那有些还有刺痛的情况。那其实在这个时候，可能它可能会开始会想要放弃的念头，对，它可能会觉得，那我皮肤我就让它呈现干干的就好了，不要去软化它，因为一旦软化，垃圾出来量就会很多，就会开始又红痒，然后又不舒服。那我们一定要跟客人就是解释清楚，对，就是要跟客人解释清楚说，如果它保持它干燥，其实后果它有可能会导致严重的脱皮情况，那甚至来讲的话，那些干燥引起的细纹会越来越明显。那如果干燥引起的细纹都没有去做处理，没有给它水分的话，没有给它保湿的话，其实它有可能会造成永久的细纹。对，所以这一方面还是要跟客人提醒一下。那其实，在这段期间的话，它算是紧贴肤的一个修复期。那我们可以搭配一点点的膏像，针对它比较粗，就是比较不适的地方去做后擦的动作。对，可以帮助那边的表皮，就是帮助它的表皮修复，可以稍微快一点点。因为如果过于干燥的话，其实是会延缓它整个肌肤的修复时间。然后在湿敷部分的话，其实大概可以分成这几种，以生理盐水来说的好了。一般会建议就是，如果他在流黄水的时候，客人他有流黄水的情况的时候，会建议先用生理盐水去做湿敷，因为其实它生理盐水里面其实是有盐分的，它有一点收敛的作用，所以呢。如果说它硫磺水的情况已经有比较改善了，那我们就是暂时改成用冷开水或蒸馏水，避免说如果它过度使用，反而，虽然温度它的皮肤红肿、热的情况有比较改善，但是却反而出现干燥脱皮的情况。所以呢，如果当它硫磺水的情况比较改善以后，我们就改成用冷开水或者是蒸馏水去做湿敷。那等到它的红肿的现象比较缓和了，肌肤不再流黄水了，然后降热的情况呢也比较好一些了，我们再开始使用修敏的精华露，帮助它的表皮去做修复。那这边呢，主要就是针对它有轻微红，然后会痒的这段期间，可以使用修敏的露去做湿敷。然后敷面膜的部分要注意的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时候呢，当它红肿的情况比较厉害，会以湿敷为主。那敷大敷脸的面膜可能就会先缓一缓。对，那间隔时间以这个个案来讲的话，间隔时间我们大概延长到一个礼拜，主要是依个案的代谢速度下去决定的。敷抹前呢，我们会建议就是让它的温度先降下来，再上抹。对，那上抹的地方，包括就是它比较干粗的地方，我们都会建议就是擦厚厚的霜。那这个部分主要是加强它的硬壳，可以去做软化的动作。那另一方面是避免说，当它敷完面膜之后，它的肌肤太过于干燥。所以在敷抹的当下过程，我们需要注意的是它的温度是不是有偏高，或者是说时间上面要去做控制。正常来讲是可以敷到20分钟的，那但是对于像这样子的案例，它皮肤是比较红的，红的情况下再加上面膜盖上去，这种闷的情况下呢，其实是会加速它的整体的吸收，因为温度一上升嘛，毛孔就会变得比较开，对，所以其实它的整个交换速度会变得比较快一些。那时间上的话呢，就不宜敷太过于久，大概平均5到10分钟，或者是甚至不超过这样子。然后呢，如果必要的时候，其实是可以搭配一点就是冷蒸，让它在敷的过程的话会比较舒服一点。那
说完之后呢，就是尽量再接着赶快做湿敷，避免说它好不容易已经软的那个肌肤，因为其实在按摩过程，包括湿敷这些，都会让它表皮的硬壳变软。对，但是如果你的面膜拆了以后呢，没有赶快给它做湿敷的动作或保湿的动作的话，其实它那一层好不容易软掉的肌肤是马上就会又变得干硬，然后甚至有可能会出现一些小细纹的那种干裂的细纹。然后我们刚刚提到的就是敷面膜，它有可能会劳动底下真皮，将垃圾真皮里面的垃圾再次往外打出来。所以呢，其实对于这样的案例，它可能当天敷完，当下可能过没多久，甚至隔天，它的那些垃圾就会马上又带到表面了。这时候它就会开始又会不舒服，可能会肿。对，所以其实个案它对于敷面膜都会，就是产生一些可能会有恐惧感，对。那我们就是针对它的代谢速度，因为它代谢速度其实算快，敷完垃圾上来，隔天马上又带到表面，又开始不适，所以我们会将它的时间整个拉得比较长一些，就是刚刚提到，就是拉到一个礼拜，对。所以当它可能敷完隔天肿，那大概肿个两三天之后，第四天它就会比较缓和，比较消了。所以在第四、第五天，它其实会稍微比较舒服一点。等到第七天、第五、第六天的时候呢，下面的垃圾又开始会往上带，这时候我们再敷第二次的面膜。对，所以时间上会稍微一个人的皮肤代谢状况去把它做间隔去做拉长的动作。那因为呢，它整个敷完之后呢，隔天都会比较肿，所以我们就是测试说，那如果说敷膜当下，那我们不要加再生素。这再生素主要就是针对去扰动真皮垃圾的一个元素，所以呢，我们就尝试就是，那如果不加素的情况会不会好一点？然后这个是10月份的时候，你可以看得到的是，其实它如果即使没有加速，它一样可以帮助它的表面去做代谢，一样可以把那些腺管里面的阻塞颗粒拔掉一些，对。然后包括真皮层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得到的是，那些阻塞的小颗粒都有比较干净的。但是相对来讲，它其实还是会把下面的一些垃圾稍微往上推一点点。像这种白色的小颗粒，其实都是比较深层的垃圾，它又稍微被吸附上来。这是不加速的，所以过程的话就是有加入，还有一些双平衡霜后去做后擦。对，那个案的反应是说它隔天一样会肿，但是肿的程度就不会像说有加速的时候那么的厉害，只是说表面上的那些垃圾可能就不会像有加速的时候清的那么干净，还是会有垃圾好像是卡在表面上没有被带走的。然后接下来讲的是它有一些比较顽固的硬颗粒。就是这些，就是在11月份的时候，差不多在11月份的时候，他的皮肤就一直陆陆续续都冒这种硬颗粒，比较颜色比较深的这种阻塞颗粒。对，那即使敷完面膜之后呢，不会变少，反而会变多。那时候我们因为呢担心它是红嘛，红肿的问题，所以我们大致上都会以敷修敏面膜的为主。对，然后针对素的部分的话呢，我们就没有把它下到那么的厉害，就是下到再生素，我们就是先以通表皮为主，所以我们只加了净化的二菌，净化系列的二菌的再生素，也就是针对表皮腺管去做同场的再生素。那这样的治疗大概几次以后，感觉它的那种阻塞的颗粒一直都没有做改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这样子术前术后纹路虽然有出来一点点，但是这些硬颗粒还是卡得蛮紧的。这是敷修敏系列的，那时候跟就是院那时候有就是有讨论说要加净化系列的面膜下去做湿敷，那去做敷膜的动作，那因为怕净化面膜它会比较干，净化面膜它是软膜式的，修敏面膜它是粉膜式的。粉膜式会比较保湿，
软管式的会比较干，所以呢，我们后来就是这是 Fusionmi 系列的啦，对，那我们就是做比较，它 Fusionmi 系列跟肤净化系列，它本身来讲的话效果，对，那我们刚刚看到的是 Fusionmi 系列的，它其实 Fusionmi 系列客人会主诉说，当他隔天开始出现一些红肿反应的时候呢，大概会持续两三天。之后才会比较缓解。然后我们接下来看的是净化系列的，这是净化系列的面膜。我们可以看得到是它术前跟术后，原先那些硬颗粒的东西，其实它都有被，就是整个比较软的，这种白色的，这种都是比较软的阻塞颗粒都浮出来了。那不然他会觉得净化系列的，它反而会比较舒服。就是隔天敷完之后，隔天它的情况，还有它的持续时间，也不会像修敏系列那么的不适感。对，所以后来我们就是有针对这一个部分去做深层的，我们说了伍氏灯、伍德灯的拍摄。后来发现的是，修敏面膜它其实会把底下垃圾拔出来的更多。所以原先我们看到的是皮肤的表面有一些橘色的点点。橘色的点点是我们的正常的油脂颜色，然后敷完之后呢，这是它敷完之后的，我们可以看到那些橘色点点其实几乎看不太到了，整个都被覆盖掉了。然后接连的是下面的白色的片状块状的物质全部都跑上来了，这是修敏系列的面膜。那净化系列的面膜的话呢，它术前跟术后的橘点。其实它术后的橘点还是保留一些，那甚至来讲的话，它那些白色的块状物也没有像修敏浮出来的那么的多，所以呢，客人他是觉得净化系列反而对他来讲，他敷完之后呢是会比较舒服的。那我们就是在做面膜上面的去做探讨。我们刚刚提到粉膜，就是修敏的面膜，其实它保湿度比较好。那像它的那个吸附力也会比较深，是可以，所以它在敷面膜的过程，它是可以整片去做移除的。那软管式的话呢，净化的面膜它的吸附力是比较浅的。那它其实如果说敷正常来讲的话呢，它会比较干，它其实会比较干。那在拆膜的过程，它会有一些残留在脸上。那因为担心它会比较干的问题，所以其实在敷膜前有特别就是帮它的霜特别去做厚擦的动作，然后上面的那一层布膜呢又张得比一般人还要再更实一些，但其实会发现的是，它的吸附力虽然是比较浅的，那对这样子的案例，其实对这样红肿的客人来讲的话，它反而会变成是一个优势。对，因为其实它的舒适感会比较高一些，垃圾量代谢出来比较不会那么的多。然后这是个案从最原始，它其实到今天它有拍过两次比较厉害的，对，大概是三月份的时候，去年三月到今年的一月份有在第二波，但是其实它从第二波到第二波。第一波到第二波这段期间，将近有10个月的时间，又发第二次。那每一次的程度，它其实都有降下来，就是没有像第一次发的时候那么的厉害。那一般来讲的话呢，每一波它中间其实都会陆陆续续有一些小发作，可能会比较红，然后又消了，红又消了。所以呢，平均每一次大概都3到7天消。对，那每个月可能都会有一两次这样子，对。然后这个主要是在提到它的身体的部分，对，因为其实个案它每一次发作到很厉害的时候呢，它的身体会伴随着起疹子，从最原始的从它的颈部，然后蔓延到肩部，后来到腋下，对，那以右侧肩颈为最严重，对，那后来的话就是有搭配。中医师来看诊，那吃中药调整体质。那中医师那边是表示说，他过去曾经有就是气喘的病史，所以呢，他有吸入就是相比较多的一些类固醇的药物，然后还有吃一些药物的部分。那他现在在排出的
过程来讲的话，它这一条就是它排出的部位是属于肺经，就在排一些它当时吃下去的药物的一些毒性。然后这是他在今年的3月份的时候呢，开始发现就是有一些好像有视力稍微比较模糊的情况，对，就是有一点稍微有模糊的现象。那到4月份的时候呢，就发现说有视网膜剥离的情形，所以有去做动手术。对，那个案是觉得说，就是当他在脸比较厉害的时候，红肿的时候呢，他的视力会稍微受到影响。但是因为这一部分我们还没有办法证实是不是有连带关系，所以还需要再就是去做观察。只是说，如果将来就是有个案他有发现有这样的问题，当他红比较厉害的时候呢，发现说视力看起来就是有稍微受到影响的时候，可能还是要尽早请他先去做眼科的检查，要特别注意这一块。对，那术后的部分，当他那时候他做视网剥离的那个手术，术后他有吃一些药物，那有些药物它的副作用是会让他的就是皮肤会起红疹，所以当他开始吃那些药物，才过没多久，他的疹子就变得更严重了，甚至就是肩颈，我们刚刚提到肩颈的部分，它就是整个就是变得也是出现有硬壳的情况，也是有硫磺水的情形，然后蔓延到背部、大腿都有一些小疹子的状况，然后这是他的右肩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它表皮整个角质是非常的厚，那湿敷完之后，那层角质整个就比较薄一点的，我们整个就是比较软，没有像敷前它那层硬壳那么的厚，然后红的情况整个就降下来了，包括它真皮也出现一些有一些混浊性的垃圾以及这些小颗粒，我们说它称为沙状物质。对，敷完之后，其实这些垃圾它整个都比较干净，比较淡的。那过程我们一样都是以后擦防，然后做湿敷。那个人他其实在家里也有持续在做湿敷，但是他会，他说他自己描述是，他自己湿敷，但是会越敷越痒，那倒转湿敷就会比较好。对，那后来我们就是有特别去观察这一块，发现说它其实的霜有可能用的不是非常的足够，它是薄擦，那一般会建议的是它的擦后擦的那个厚度一定要整个覆盖掉它的那个皮肤的肤色，才有办法去达到做浸润它的角质的作用，否则其实如果说它的霜是不够的，太少的话，太薄的话呢，没有，一方面没有达到浸润的作用，一方面其实在湿敷过程反而会让它的红痒的情况会更不舒服。对，然后还有包括它的时间的控制上也都要特别注意。然后这是它的手臂的地方，可以看到4月7号的时候湿敷前、湿敷后红肿的情况就比较降下来的，然后到4月9号慢慢就比较缓和了。那我们要提到的是针对像这种排除反应比较厉害的个案，对，其实它在伴随它身上也会出现一些排除反应的比率，其实都是偏高的。那我们又就是像手上有一些比较厉害的客人，他们就是大概都有几个相同的特征，比如说像过去都会有一些气喘的体质，或者是被诊断为异位性皮肤炎，或者是有荨麻疹的体质，或者像他的话就是有湿疹的部分，大概都是有一些过敏性体质的人，会有这样子的情形。所以呢，我们也在就是研讨说，那在脸部，我们在做脸部的治疗，去做排除反应的这一段过程当中，是不是也会引发就是身体一连串的免疫反应？这部分还在探讨当中。那结论部分就是，针对像这样子的案例，其实他的整个精神，甚至他的家人家属这一块，其实都要特别去做安抚，因为其实过程它是会相当的不适的，所以我们就是依他的情况，就试着去做产品上面的调整，然后包括说就是他在敷面膜，刚刚有提到他敷面膜的部分，会观察到的是说，当客人他的主诉其实是算，
就是主诉的部分其实是很重要的。你会发现客人会觉得净化面膜敷完之后反而比较舒服，修明面膜反而会比较不适。那我们以无视灯下去做拍摄，好，发现说其实观察就是观察他的肌肤变化，其实后来发现面膜它本身来讲，它的差异性，以及优缺点，其实针对不同的个案，它的优势点其实会不太一样。然后再就是在我们在接个案前，大家都会询问他过去的一些病史什么的。如果对于有提到他有过敏体质的个案，可能要事先先沟通好，可能身体会有一些排除反应的可能性。对，那如果必要的时候呢，会建议可以搭配中医一起去做搭配治疗，调理体质。那这个案他目前还在治疗当中，所以呢，以之后呢就是再待续这样子。那大概报告就是到这边。